男人真是麻烦死了。男人，怎么了？男人很麻烦吗？咋回事？咋回事？什么回事？什么？怎么看？大家今天都不忙啊？不忙不忙我最近工作都郁闷死了。哪个男人麻烦到你了？南星，说说让家姐乐呵乐呵呀。嗯，没有，我就是随口说的。你交男朋友了？谁谁谁怎么认识的？怎么？哎呀，不舍得。 南星最近工作这么辛苦，他哪有时间谈恋爱啊？也是啊，老板昨天加班，南星也跟着一起呢。哦，是老板啊！你不会跟老板搞出什么麻烦了吧？不是，不是，傻逼！你别胡说，小心让叶总听到了开除你。南星真的是老板啊！我们是不是太、啊、这也太花板了！天哪、哎！我尖叫！喂，出来一下，我在你们公司前台。 出来一下，你这什么？出来一下，好，你等我啊，我出去一下。哎哎，你别激动，别我赌一百块是老板。你来干嘛？ 刚好路过附近，一起吃个饭去。谁要跟你吃饭？我已经说过了，我不会再相信你说的任何一句话。哎，吃个饭而已，我又不会把你给卖了。谁知道呢？万一你给我卖了，我还得帮你数钱呢。别想那么多了，跟我走。不去。等等。那这个东西怎么办？这什么？ 昨天晚上，你和陆子辰的监控。老板昨天加班，南星也跟着一起呢。哦，是老板啊！你不会跟老板搞出什么麻烦了吧？对啊。啊啊、走啊！ 哎呦，好饿、啊！来，快看看想吃什么，随便点。披萨不是这个价钱也太不合理。服务员，你好，需要什么？要一份玛格丽特披萨，还有香肠拼盘，芝士焗乌龟饭，再要一个鸡肉凯撒沙拉。好的。 要不要再吃点甜品啊？可以。这冰淇淋怎么样？我还没吃过冰淇淋呢。你没吃过冰淇淋啊？啊，你也太可怜了，冰淇淋那么好吃。过来这边之后，我还有好多事儿都没试过。这个冰淇淋，还有最近新出的那个密室逃脱，啊，那个好像也挺有意思。那你给我吧，我来点。 这也太贵了，我带你去便利店吃吧，便利店的好吃又便宜。哎，等一下。喂，思思。师姐，江湖救急，晚上有没有安排？晚上没有啊，怎么了？要不要一起吃饭？有人请客。小豪哥哥从国外回来，他约我一起吃饭，我就说把你也叫上。人家是想约你吧，我去当什么电灯泡？不要乱说，但他哥哥真的很帅。 很帅，能有多帅啊？你保证？行，那晚上一定去。好哦，就我们常去的那家烧烤店，晚上七点哦。好，拜拜，晚上见。谁呀、啊？谁很帅啊？小豪他哥。啊。所以你们是要去相亲是吧？这怎么能算相亲呢？就是去认识一个朋友。两个男的，两个女的，不就是相亲吗？你又想干嘛？ 如果你是相亲，那我就要祝你成功啊！你相亲好了，那我就可以早点回去了。嗯、你最好是。啊，我上班的时间要到了，那个我得先走了。我警告你啊，你别再给我使什么幺蛾子了，尤其不要把我老板卷进来。冰淇淋下次吃啊，<对>拜拜。 进去。老板，你叫我过来有什么事儿啊？你去帮我调查个事情。啊，好，什么事儿？你说。 你去帮我查一下，叶总是不是被求婚了？他有没有答应这？这也算我的工作。你是我的私人助理，解决我的问题就是你的工作。啊、嗯，好，我去查一下。 老板，我觉得问题根本就不出在这儿啊！你要是想知道，你直接给他发个微信问不就得了？你干嘛非得绕这么大一个圈子啊？我虽然没有谈过恋爱，但是我也知道，喜欢一个人，你就要勇敢的面对自己的真心。要是连这点勇气都没有，你还是趁早死心吧。我不是说你啊，我是说你那个朋友。 我知道。南星，我听小王说你在出版社工作，那你主要做什么职务？啊，我是做总裁助理的。总裁助理，那你平时应该应酬挺多的吧？不多。就穿好了，了哎，谢谢老板，谢谢慢用。那你们老板应该挺有名的。 平时陪他接受采访多，你也不有什么事吗？也不多，平时会一起经常参加活动吗？不太会。都，那你主要负责什么？问这么详细，还说不是相亲？老板，我来帮您考。啊。啊，谢谢馆长。 今天可千万别客气啊！哎，你真要喝，啊，哥？嗯，那你完蛋了啊！这是我们队的酒神，真的假的？听他乱讲。来，那就一定好好给你喝一杯。来，干杯吧！谢谢师姐们。Cheers。这不是相亲是什么？还喝酒？那您是做什么工作的？我以前也是学体育的，不过我现在做平面摄影。哇，这么厉害！厉害什么厉害？ 我就让你看看我的厉害。效果拍的特别好，老板，他们都猜好了。啊，老板，我们那烤好了吗？里面。好，这个是吧？好，谢谢啊。嗯。来来来，别看了，别看了，快点吃，咱们去打台球吧，行不行？台球。 可以啊，我最会打台球，走走。可是我不太会，我教你。好，台球可简单了，真的啊，有手就会。<好>咱们怎么玩啊？要不分组比赛？那我跟思思一组。那我跟生豪哥一组。好。生豪哥，你是新朋友，那我们就让你来开球吧。可是我不太会。 我教你啊，好。首先你的左手是这样的，摆成一个手架的形状，这、嗯、样、啊，轻一点。哇，还不错嘛，很厉害嘛。抖肩了。 几点了还不回来？啊，都几点了还不回来？你叫本公子开，那本公子就要开啊！小无蝶小无蝶小无好了，本公子就看看你想搞什么鬼。 干嘛？不是相亲相的挺开心的吗？找我干嘛？给你买了冰淇淋。嗯，我先跟你说好啊，我给你买冰淇淋，并不就代表我原谅你了。我是因为可怜有的人没有吃过冰淇淋，而且我也。 他答应你要在便利店帮你买冰淇淋呢，加上今天吃的那家店实在是太贵了。你虽然有钱，但是不能奢侈，不能坐吃山空，懂吗？我给你拆开。 吃吧，你这个冰淇淋都融成这样了，怎么吃啊？融成这样也是可以吃的。好，好，好，我自己来。 好吃，好吃！你不大口一点吃，你再不吃都要化掉了。你看，那我帮你吃吧。哎哎，这个我刚吃过的。可是我也很想吃。 吃的到处都是啊！我帮你拿张纸擦一下。我自己来，不用，我自己来就好。 when i see your eyes 也许是心甜。 没听到。嗯，我记得了。我昨天跟思思他们都喝酒，然后我就去了。你是不是喝大了？看看你衣服也没换啊，鞋也穿进来了，脸也没洗吧？赶紧起来。不对啊，我昨天不是在熊思思那儿喝大的。 我是跟自己，然后来，快,快起来，快点！然后你直接给我，你你去去去哪儿啊？对面。 夜色真美，昨晚的你更美。你怎么了？嗯。 早上起来活动一下筋骨。哎，哎，我马上要洗澡了，你赶紧回去上班吧，再不去来不及了。小公子，你房间怎么这么乱啊？ 你这是在睡觉，还在打架，萧公子、啊。 你到底来找我干嘛、啊？你没什么事儿，你赶紧回家好不好啊？你真没骗我，我昨天半夜真没来过。没有。骗人是小狗。是小狗。拉钩。盖章。行，那我走了。